对自古苦读不及，我这算得了什么呢？只是为你陪我受苦，使我耿耿不安。相公，不如
路漫长。我愿你天生命运之好、我怕你辛劳苦悲长，相公啊，只有你一心求上帝，我守心郎也无妨。好，掀起故里一声唱，我是去无花关道愁起掌柜的呢？敲过。别。掌柜的。敲过。多少？六匹。我看看。三两吧。六匹布啊。怎么？往日。往日啊。六两，如今不同了。老天爷不下雨，眼看着年成要坏，吃还顾不过来呢，谁还顾穿呢？这不是看在老交易的份上啊，我还不收呢。可是你们卖家？哦，那不关你的事。吴大爷，求你帮忙帮到底吧，照老价钱收了吧，我等着这笔钱。不管你指望他干什么，要交三两，不交拿走。借钱？你会来跟我借钱？我本来不想来麻烦你，因为布价一落，是我失去了预算，不得已才来求你的。钱有的是，你看，可是得分什么人才借。我是你亲妹妹呀。那是你没出嫁的时候啊。出了嫁呢？泼出门的水。哥哥，你我同是一母生，飞在难中你怎难离，求你看在手不轻，也难你如今才知手足情，在当初何不听我云，我叫你别嫁那穷酸汉，你倒说饿死不上我的门呐。一从安排
他想中状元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丑乌鸦要进凤凰群，陈世美若想深得中，除非他来世投胎再重生。你说什么？我说陈世美要想中状元，除非太阳打西边出来。今年的秋收也没指望，往后的日子怎么过呢？孩子回来，孩子要吃奶了呀，怎么出去这么半天？一出去什么都忘了，连孩子也不管了。世美，别这样怪他，一定是交了布又去给你添置点应用的东西去了。哭什么？你妈又没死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孩子懂得什么？是江莲可是个好媳妇，你不能这样咒她。这些年来要不是他辛辛苦苦的来维持，咱们这个家可不知成了什么样了。啊，我不考了。啊？你为什么不考了？我不能扔下你们不管呢。哦，你怎么样管我们呢？我可以卖文，再不然务农经商也可以啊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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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真孝顺，你真有志气。我是指望你卖文经商来养活我。我平常怎么跟你说的？我要你励志，我要你上进，我刻苦耐劳抚养你陪着你，你就这样来报答我啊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一方面我不忍心你们为我吃心受苦，一方面川资也啊，没有川资你就不去了，我要你爬也要爬到京里去。是，对，做人全靠有志气，立定了志向要贫穷不能移。好，师兄。张老爹，师兄，你有这样的贤父跟这样的贤妻，真是你的造化。干爹，你怎么了？脸色苍白，
没什么。真是难得呀，他为了给世美去筹川资，差一点连命都送了。啊，老爹，怎么回事？世态炎凉，不用提了。总之，你以后一定要力求上进，才能对得起他的一片苦心。师兄，令尊的话不错，人贵有志。立定了志向之后要贫穷不能移，可是更要紧的是得志之后要富贵不能淫，威武不能屈，本着良心去做事，这才是做人的正道。是，老爹的话都是金玉良言。好，这是30两银子，你省着点够你去赴考的费用。这个拿着吧。你打算几时动身？晚辈明日就上路。好，我祝你早日高中。这封信你到京之后去兴隆街高升站找我儿子袁龙，他一定会好好招待你。多谢老伯。明天一早把这封信交给义族，叫他急速送到军州家里去。是。老太爷、太夫人跟夫人看到了这封信，不知道该多么喜欢呢。启禀状元公，内廷刘公公来访。哦，刘公公，恕我出迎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刘公公，状元公，刘公公，请，请。刘公公请坐。袁龙，奉茶。是。刘公公大驾光临，不知有何见教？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我有一份天大的富贵要送于状元公。啊，刘公公说的是，你真是喜星照命啊！今儿你跨马游宫，被太后跟皇姑看中了，要招你为东床驸马。你做了驸马，乃是一人之下，万万人之上啊！状元公，这不是天大的富贵吗？只是不知道你是不是未曾娶妻，所以太后要我来问个明白。这个，状元公，刘公公，这是可遇而不可求的机会。如果你有了妻室，那只好作为罢了。不过这天大的富贵只好拱手让与别人了。难道你不愿意？公公，这样天大的富贵下官怎么会不愿意呢？不过我既然愿意还不过什么呢？老实说，太后要我来问你是给你面子。好，咱们就这么说定了啊。公公，公公，我告诉你，你既然答应了，就没什么反悔的。如果你有了妻室，那可是欺君之罪呀。公公，公公。
状元公，你答应招驸马了？这不是闹着玩的，不错，这是天大的富贵，可是这么一来，后果可就不堪设想。赵公，你要三思啊。皇家富贵非当情义重如山，我若朝水为驸马，岂不辜负女红颜？我若拒绝不应允，机会见得我宁做无情不孝男啊，万万使不得。这么一来，你把秦氏夫人怎么安排？富贵是人人所求的，可是要求之于正道。状元公，人是不能昧着良心做事的呀。啊，你竟敢来教训我？我不过是看在相亲的份上才叫你来替我管管事的。我这是为你好。正好，看不顺眼你给我滚。啊，你别以为我贪图你的富贵而来，我倒是真看在相亲的份上抛下了玷污来照应你。既然你这么样不识好歹，我还有什么留恋？告辞了。站住！把那封信留在这儿。好。慢点。嗯。你听着，关于这件事，我不准你泄露出去，更不准你传到军州去，否则你莫怪我无情。好好好，我不说，我看你能富贵到几时。煮给您吃啊。爷爷，爷爷，
你们吃点吧啊。妈，我不要吃这个。你这孩子现在什么年头啊？这是什么日子？香莲，师妹有消息了吗？我屡次写信给元龙，让他打听师妹的下落，回信总是吞吞吐吐。不是我往坏里想，他会不会……哎，香莲，我看你还是跟我到京里去一趟的好。未享荣华富贵，连父母妻儿都不要了。爹，临走的时候他还告诫我，不许把这事情泄露出去，不许传到军中，要不然就对我无情。哦，怪不得你每次回信都是含含糊糊，你就这么怕他？爹，常言说得好，贫不与富斗，民不与官斗，何况他。他贵为驸马呢。啊，香莲，香莲，香莲，陈道长，你怎么了？陈道长，香莲，陈道长，香莲，咱们总得想个办法。事到如今，还有什么办法好想呢？大爷啊，我一桩事情一直在纳闷，驸马是军州人士，可是对军州来的人一点乡情也没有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这个，他有难言之隐。难言之隐？老弟，我告诉你，他在招赘之前早就成了家了。啊，不会吧，这可是欺君之罪啊。所以啊，他就是为了这个，他才不敢见军州人的面。可是欲盖弥彰，现在好了，他的原配夫人来了，不但来了，而且就住在小店里。啊，哼，俗语说得好，贫贱之交不可忘，糟糠之妻不下堂。他千里迢迢到了京城，一无亲二无故，带了一双儿女，成天哭哭啼啼，就是想见他丈夫一面。可是子持宫门禁森严，你叫他们母子怎么能闯得进去？这个，四哥，我一向知道你是个热心的人，这个忙你不能不帮。如果你能叫他们夫妻父子见面的话，这也是你的因公德性啊。哼，他平时待人薄情寡义，谁不恨他？大爷啊，这么办，明天，哎，
进去，我在这等你。谁呀？你们干什么的？站住了！对，你们乱跑什么的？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啊，胡闯，乱闯的啊！人呢？你们再不出来呀，我可要骂人了。看他们进来，怎么不见呢？奇怪呀！你们再不出来呀，我可不客气了。岂有此理！你们快点出来呀！你再不出来，我可要骂人呐！什么事？启禀驸马，有一疯子带了两个小孩闯着宫里来了。哦，有这种事？是什么人？相公，是我。相公，是我带了孩子来看你的。啊，你混蛋！是谁叫你放他们进来的？小人该死！饭桶，还不给我下去？是！相公，你们不该来呀！回乡去吧。啊！你叫我们走？我根本就没叫你们来嘛。
妹妹，都过去的恩情。别啰嗦了，快点走吧。好，我走。那么，这双儿女，你总要给他们一个安身之处吧？这哪有他们的安身之处呢？你都不要了吗？不要就是不要，你何必多说呢？你再不走，你看那什么，这尚方宝剑可容不得你。尚方宝剑斩的是有罪之人，我秦香莲无罪无过，你斩不了我。你私闯宫门就是死罪。看这有罪的倒是你，你谎言欺君就是不忠，不奉高堂就是不孝，不认子女就是不仁，你轻妻再娶就是不义。这宝剑要斩的不是我，是你。住口！秦香莲，你逼人太甚！来人呐！来，把他们给我轰了出去！是。你。陈世美，你这狠心的强盗，我不会饶了你的。想不到世上就有这样狠心的人。老弟，这我怎么办呢？不要难过，我们回去再想办法。好，王相爷，王相爷是个好官，你去蓝雨告状，他一定会替你做主的。相爷，快去。停轿！求王相爷伸冤呐！王忠在，看看这个妇人状告何人？是，这一妇人状告何人？状告当朝驸马陈世美。陈世美。请上座。请。好热闹的场面呢、啊！驸马爷的寿诞，毕竟不同凡响呢、啊。哪里哪里，老相爷大驾光临，真是蓬荜生辉。来人呐、啊！谢谢啊。慢点慢点，老夫尚有要事在身，就此告辞了。老相爷，老相爷刚刚来就要走，难道嫌本宫的酒寒菜薄不成吗？不不不不，驸马你请看，在座的不是老夫的门生，便是老夫的下属，有我在此，岂不是叫他们局促不安吗？再说我的年纪也老了，
甚怕这种凡嚣之身，还是改日找个清静之处，你我再畅饮三杯，如何？哦，原来老相爷怕吵，不要紧。本府后边有一个水阁，地方十分的清静。我们到那儿去。本宫敬老相爷三杯。来人呐，是，水阁备酒。是。想必老相爷不会再推辞了吧？驸马如此好客，老夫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老相爷，请。请。老相爷，先请。老相爷请上座。你请。老相爷啊，这儿还清静吧？环境清幽，景色宜人，倒真是谈谈知心话的好地方呢。啊，老相爷啊，来，先干一杯。好好。慢点慢点，老夫的贺仪还未呈与驸马爷呢。王仲在，将贺仪呈与驸马。是，老相爷太客气了。倒要老相爷破费了。破费倒不破费，不过为了驸马这份寿仪呀、啊、的确是费了我一番心血的。哦，那一定是阳春白雪，本宫当可大饱耳福了。乡里小曲谈不上什么阳春白雪，可是他所唱的是心声，并非娇柔造作，倒能发人深省。哦，王仲在，待卖艺人前来献唱。是。嗯，来，大相爷，请干了这一杯吧。慢点慢点，驸马爷，不是我好酒贪杯，今天是你寿诞之期，我们应该痛痛快快的喝一顿才是啊。啊，可是这小杯子。哦，好好好。内侍在，换大斗前来。是。好，换大斗。是。驸马爷啊，少时卖艺人前来，如有不到之处，要请驸马爷多多包涵呢。哪里哪里。驸马驸马，请请请请，好，请请。来来来，驸马，驸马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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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请，请，来，来，来，里边请吧。参见老相爷。罢了，见过驸马爷。是。见驸马。大人，是，轰了出去。好，轰了出去。是。慢慢慢慢，他唱还没有唱，驸马爷为何要生气呢？啊啊，这
他衣衫不整，有辱我宫廷圣地。哎，他的衣衫不整，乃是因为家境贫寒，他又没有嫁到一个好的丈夫嘛，才会流落到街头来卖唱的。可是这对于他的人格并没有什么损害呀、你说他有辱宫廷圣地，这似乎太不公平了吧？难道驸马爷是天生富贵，就没有贫穷的亲友了吗？是是是，这是本宫一时失见，请老相爷包涵。驸马爷从善如流，可敬可佩。请坐。来人呐，给他一个座位。卖唱的，你安心的唱下去吧。是。琵琶记中一折，就是说赵五娘上京寻夫。是是是。高八斗，学富五车，那个蔡伯喈供状元入赘相府不理妻儿这件事可是有啊？有是有的，不过蔡邕当时也有他不得已之处。哦，有什么不得已之处啊？这就非局外人所能得知了。老相爷请喝酒吧。什么不得已之处，无非是贪图富贵，昧心行事。幸亏他入赘相府连妻儿都不理了，要是像你这样招为驸马，岂不是连祖宗姓什么都给忘了吗？卖唱的，唱下去吧。
这倒是巧得很呢、啊。听说驸马爷跪地君主府也是年年荒旱，但不知令尊令堂可好啊？家言辞，早就见备了。哦，那倒是福气，免受饥寒之苦了。唱下去吧。是。怎么？难道他又犯了驸马的忌讳了吗？哼，今日是本宫的寿辰，这个贫妇不知道受了哪一个爱管闲事的人的指使，竟唱出这种不伦不类的曲调来，真是岂有此理！来人呐，快拉出去！慢点，慢点，陈驸马，不伦不类的曲调不好听。难道不伦不类的事倒好做吗？王爷爷，我不过是看在你是三朝元老的份上，我这才招待你的。想不到你竟然这么不知进退。来人呐，送客。啊！哈哈哈哈哈！陈驸马，老夫刚才要走，你又不让我走，可是现在你要我走，嘿嘿。老夫倒要厚着脸皮赖在这儿了，看看谁大胆敢撵我走。驸马，人数无过，知过能改，可谓善莫大焉。我不明白你何出此言。哦，你不明白，我看不见的吧？你不过是惧怕欺君之罪，才不敢认下他们母子。不要怕，老夫既然多下了这件事情，我就不能不为你效力，一切沉重自有老夫来替你担待呀、啊。老相爷啊，听你之言，好像我与那贫妇有什么瓜葛啊？其实。其实什么啊？这，哎，你不能听他一面之词啊！师妹，你不能昧着良心呐、啊！贱人，这哪有你说话的地方？哎，驸马，哎，公道自在人心。你说他与你无有瓜葛，哎，他是一个乡下民妇，冒认驸马为夫。哈哈哈哈，哎，谅他也没有这么大的胆子。来啊，哎，我看你还是认下他吧。怎么？认下什么？哎，认下你的妻子。要认你认，我是不认的。啊，你叫我认？我认什么呀？认下他做一名歌妓，以娱你的晚年呢？啊！你竟敢污蔑老夫！谁叫你多管闲事的？你这个狠心的贼！哼！混账！好，好，说我多管闲事是吗？香莲。是大人，我们走吧，走，我不会饶了他的，走。王相爷的苦心是白费了，香莲，你为什么不到包相爷台前去告他？他虽然不仁。可是我不能不义呀。那么
你打算怎么办呢？老爹，他贪图富贵，又忘了心，看来是难娶不起亲。我打算离开这伤心。精神寄托在儿女身上了，不过军州荒年呐、啊，荒年总要过去的。再说我为了这一双可怜的孩子受什么苦我都是甘心情愿的、请回吧。好好，这是20两纹银，你带在身边以备不时之需。老爹，起来，千万别这样，拿着吧。老人家大恩大德，我母子今生不知道报得了报不了呢。哎，别这么说，香莲，我把你当我自己的孩子的，我这趟带你进京，是希望你们夫妻团圆，父子重聚。哎，没想到，老弟，不要再说了，这都是命。天不早了，你老人家早点回去吧。好，你们也早点上路，免得错过了宿头。老弟，多保重啊。你也珍重啊。东哥。老爹。东哥，你也懂事了，以后要听妈妈的话，好好做人。是老爹。嗯，乖，去吧。请早点回去吧。平日待你如何？待小人恩重如山。嗯，本宫如有差遣，你去是不去？驸马若有差遣，小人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好，这儿有钢刀一把，命你去替本宫杀一仇家。但不知是什么样的人。就是近日来宫中卖唱的妇人秦香莲。啊，怎么你不愿去？不，小人愿去。嗯，好，去吧。是。还有他的一双子女，也要斩尽杀绝，以免后患。是。嗯，归来之时，
包头验得血痕，本宫必有重伤。是。我跟你往日无怨，近日无仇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
好，我说出来叫你死而瞑目。我奉了驸马之命，要把你们斩尽杀绝。驸马？哪一位驸马？驸马？嘿嘿，还有哪一位驸马？陈世美。你为什么杀了妈妈？你为什么把我爸爸杀了妈妈？我爸爸他们已经不要我们了，我求求你不要杀我妈妈。大爷，不要杀我妈妈，求求你不要杀我爸爸，不要杀我妈妈。陈世美是你爸爸。他是你爹啊？天哪，世上竟有这种狠心的人。妈妈妈妈妈，大爷，大爷，你是命里人，听我相连前世尘，我自幼许配陈世美，夫妻恩爱情谊深，三年前王家开科举，便知我姐上京城，她一去三年无音信，光年各自他双亲，无奈何寻不尽臣今才知他张嘴变了心，不但不认我母和子，亡命当年杀亲人，我素一子不足惜，只此有女讨何人，望求大爷心方便放我母子。我若是放他母子去讨身，驸马他官下最爱水丹臣，我若是杀了他们母和子，这钢刀不沾，我无罪的人我自有将心不定。别吧，我喊去帮他们去逃生。妈，别哭，妈，妈，妈。陈夫人，妈，你们赶快逃命去吧。啊，多谢大爷活命之恩。陈夫人不必多礼，你们走吧。是，回来。大爷，我非有后悔之意。并非我有后悔意，驸马他言道。归去这刀头要见血痕。
强盗吗？大爷饶了我们母子命，那强人要在刀头，鲜血准下你的状子，并且暂且下取后身。多谢光相爷。慢，在。拿我请帖，请陈驸马过府饮宴。是。驸马，他母子三人千里迢迢，不容易才找到京城，我看你还是把他们认下的好。你叫我认什么？哼，认下你的妻子儿女，免得他们流离失所。本宫哪里有什么妻子儿女呢？老夫知道你有难言之隐，你是惧怕欺君之罪。驸马，事已至此，你认下香莲之后，再去恳求太后皇宫，老夫再同王丞相连同宝奏，你这荣华富贵还是少不了的。驸马，你要三思啊。哼包相爷，听你之言，好像认定本宫是有前妻的样子，可是本宫确实未曾娶妻，怎么能够胡乱的认也呢？驸马，驸马爷，奴婢巧言讲，包拯年来心端详，一生此事，你别养精虫了三。
将你在本府告下了啊！可有状子？当时刘邓去吃香莲关，驸马金钱看端详，常写着秦香莲哀哀上高，黄刀当朝驸马郎，七皇姑我妙君王，婚后男儿赵宗。杀妻灭子把两个金藏，逼得寒气长一王，庄子在我的手掌上咬牙不忍，你为哪桩？既然有人将我告，你可不生问根苗，要我升堂有什么好？我铁面无私，岂肯把你饶？你铁面无私又怎么样？我堂堂驸马就会被你一眼瞎。王朝马汉，来升堂，是升堂。升堂，升堂。包相爷，请相爷升堂。状人秦香莲，拜秦香莲，拜秦香莲。秦香莲叩见相爷。枪大唐山的是陈驸马，你闯荡质问那府里的人，坚强人不由我，咬牙根。
上金箍才放掉，老人驸马最难饶，你平白无故将我告，今日我要你跪阴曹。哼，跟我吵！贫苦并非我妻子，不是你的妻子。才喊起声啊，他啊，你为哪条？叹气之时我不知晓，相连他一把千千刀，他胡言乱语难作证，要证据。跟我来，这阵子就是你的杀阵刀。没事与我忙打亲相连，
班房等候。是。来人呐！哎，将陈世美押下去。哎。妈，哎，去皇姑到大厅受本相国参拜。是。见皇姑，奉相国谕，请皇姑到大厅受相国参拜。臣包拯参见皇姑。是驸马的法器，臣告退。Thank you.
你到南，你有胆随我去见母后，太后她来此也难周全。大胆！母后，母后，你要替儿臣做主，我。包拯参见太后。包请。这件事女十六魁已奏明，驸马他请亲来去对齐军，但此事乃我皇家家务事，哀家我自有出与调停。啊，亲家暂且回避，待哀家亲自审问。臣遵旨。秦香莲。小夫人秦香莲叩见国太。你就是驸马的法妻？驸马的行为对不起，论律丢改问斩刑。Oh!
留下，放肆！
不穿的穿，你母子三人不累回家吃饭。你得答应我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第一，我要你们立刻离开此地，永远不许再回来。哼，我就没打算再回来。第二，从今以后你跟陈世美一刀两断，永无瓜葛。啊，我犯了什么七出之条了？我不管什么七出八出的，他是我皇家的人，你就得让。好，第三条，孩子可以让你带走，可是不许姓陈。为什么不许姓陈？因为只有我跟他生的孩子才姓陈。三条之中有一条没有做到，我就奏明凶王要你的命。到了那个时候，看谁再敢跟你出头。我答应你，我全都答应你。妈，王母，你欺人太甚。我不能眼看你判官不知断家园。听说这地
包拯，你不通圣命，竟敢私杀驸马，你可知道这是我皇家的女婿？微臣只知道知法如山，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，太后请看。微臣是奉旨行刑。哼，这圣旨既是我皇家所赐，我就有权将它收回。哼哼，太后你可知道君无戏言。陈世美，你欺君罔上，不奉高堂，杀妻灭子，罪在不赦。啊，母后，来将胡德达打进刑房。是。准备行刑。准备行刑。你玩有之，该明白了吧？